好，大家好，我是一休，今天继续实战的分享，希望大家呢有什么好的看法，在评论区里呢评论。对手是义城的七弟，布局都是星小木，黑棋这个。小飞的拆二，最近挺流行的，好像 AI 挺喜欢下这个定式的。好，白棋点角，白棋点角以后，黑棋面临着两个方向的这个挡下，挡哪边呢？挡哪边都可以。先挡这边呢，黑棋要在这里一带建立模样，挡这边呢，要争取抢到这个向右边的开始发展。挡这边吧，白棋爬一个，黑棋飞一个，白棋挡，黑棋挡住，点黑挡住，白棋搬。这个定式，黑棋以后啊，基本上就要脱先了啊，他不肯再。爬或者接还是拆边了，他应该是脱先，脱先。黑棋脱先，这几个黑棋放在这里吧，他已经不容易被受到攻击了。先挂角，先挂一个角。通过黑棋在这里的下法，再决定黑棋在上面的行棋方向。找一找下棋的调子，小目顶住，尝一颗，立二拆三，立二拆三，直接在下面定型也可以，上面需要定型，下面需要定型。先定型上面，定型上面先搬一个，挡住，可以。先定型这里也行，挂角也可以，挂角，把布局的速度放得快一点。看起来这个布局还是挺普通的。白棋呢，这样打接住。哦，白棋立下，一般的上面走出这个定式以后啊，都是先打吃一个，再立下。既然你在上面走了，那么我这五个黑棋啊，不愿意拆边了，不愿意围控，为什么？下面漏着风了，那么这几个黑棋就放在这里吧。白棋想对这几个黑棋发起进攻啊，也不是那么容易。现在黑棋在右下角先动手，双飞燕压住。现在基本上这个小尖很少见了，全是压住。黑棋搬起来，退，黑棋往里面进，拖一个最多，拖一个。现在这个双飞燕的这个定式，那个黑棋有几种下法呢？最常见的是这个拖，往里面长，还有小尖啊，一般是这几个下法。黑棋先小尖一个吧，这个还是比较少见的，相对来说。尖急的补了一下这个段，同时瞄着这个飞进来。下面的黑棋啊，这两个子和这个黑棋啊，间距有点大啊。如果能抢到先手呢，顺便补一下，黑棋还是很满意的。小尖的一个，黑棋压住，现在就是说黑棋的想法啊，应该是揪住这四个白棋，让白棋腾出手来压住。
扩张上面，白棋一般是要搬一个，战斗挺激烈的，应该现在布局啊，马上可能就要进行战斗了哦。二字头压了一颗，黑棋像这种这个棋形啊，如果爬的话，白棋顺势就压住了，这里走后了，对这上面几个黑棋啊，可能影响比较大，所以说这个棋形啊，往外跳一颗比较多，比较轻，把这个子看得轻一点。白棋需要整形的，白棋这个整形这个点还是挺好的，这个整形或者搬也可以。哦，白棋搬了。白棋搬，连搬，搬住断虎，连搬，因为上面的黑棋啊，比较厚一些，黑棋还要这一定要搬起来的，白棋退，黑棋不肯虎啊，虎了以后这还有个断，味道挺多的，索性再压一个。黑棋还是要长，断长。现在黑棋啊，现在有个不舒服的地方啊，就是说想在这里围控的话，下面露着风，不太喜欢围这边。现在白棋啊，这里这个头啊，越来越强大，对这一带的影响还是很大的。所以说，黑棋面临着补这边还是补这边的问题。这个地方因为是露着风，黑棋不太喜欢补这边，所以说黑棋应该在这个地方动手，开一个三吧，先把下面走好。白棋如果打入在这里呢，黑棋就进行作战。下面的这个这里的黑棋走后了以后啊，这些白棋还没有活啊，还能纠缠住。好，打入了，打入点选在这。应该是夹住，对这个子进行以这些黑棋为背景，对这个子夹住，绝对不能让它往下面形成根据地。夹住，夹在这儿和夹在这儿呢？夹在这里吧，间接的补一下这里的缺点啊。所以因为这个子啊，它这个地方往回一跳就回家了。如果靠得太近，他就回家，然后自己这里面还是多少有点毛病，所以说黑棋这个字，与其说是进攻这个字，还不如说是自己防守一个。既然是防守，就防守的结实一点吧。飞回去，回家。镇住，回家。走在这没什么意思，没有空。这几个字好像这还有压等的还。还死不了，再压，再压一个，再压一个的目的，让白棋从这一带走啊，围着黑棋的后势再走，减少白棋的行棋效率。往上贴住，贴住。白棋搬住，白棋连搬，退一个比较厚实，连搬一个就更激烈了，退一个厚实一些。现在双方的时控还差不多，现在布局呢挺焦灼的啊。爬长断。这个子感觉可以搬一颗，这个地方毕竟挺厚的。白棋不断，点方，连搬，都是白棋的想法。现在白棋的时空是两个角，这是白棋的时空，黑棋是这里一个是和下面，下边
还有这里多少有点空。哦，白棋不断点，白棋不断点，长出去，长出去，长出来。现在黑棋走的比较厚。现在黑棋有点不满意，这些子啊效率好像稍微低一点，被这两个子限制住了。但是，毕竟黑棋在这里抢了一手棋，双方的时控还是很接近的，这盘棋挺漫长的。哦，断了。既然是断了，中盘就开始了，这个地方战斗就开始了。现在对这种断啊，感觉打吃出来挺俗的，打吃出来跑挺俗的，先补强一下，先整形啊，这给感觉是先整形的，这里吃出来整形，整形长跳出来啊，在这一带战斗的话，黑棋好像不怕。毕竟这里黑棋都是周围还是挺厚的，这里还有靠一颗，这个子白棋敢动吗？好像不太敢动吧。就说这里的黑棋想进攻这个白棋的话，把自己的棋形走强大，就等于把拳头收回来了，准备打出去。黑棋这里的黑棋还是挺有弹性的，现在挺考验白棋的，是长出来呢还是脱先呢？哦，长出来作战了，长出来，长出来以后，首先白棋肯定不能让白棋把黑棋给包围进去，黑棋肯定考虑在这出头，出头有两点，一个是这里，一个是这里，哪个出头更紧凑呢？这个挡住虎挡，这个出头感觉更紧凑一些啊，将来这里还有虎下去，你搬呢我就搬出来啊。那么这个出头也可以，就是感觉稍微有点松。白棋是处理这两颗呢，还是处理碰伤的这个子呢？哦，搬出来了，搬出来，黑棋肯定是要搬出来的。这两个子，白棋这两个子好像有点苦了。黑棋在这里行棋，在黑棋的这个势力范围圈里行棋的话，稍微显得有点被动。在这里，黑棋要得分了。哦，打吃一个，黑棋接住，再长，长，再长，压。如果再黑棋压白棋，黑棋压出来，白棋再压长，先打吃一个，先打吃一个，打吃一个吃掉。如果活棋的话，可能黑棋要在这里动手了。感觉在这里黑棋要得分，白棋下的有点苦，因为周围这些黑棋挺厚实的，白棋在这里走呢，没走空来，立下，好，立下，吃掉，这里有出头，出头我就搬，我想想搬挡。压一个黑棋，接一个，要求这里冲断，冲断，切断
白棋的退路，要整体攻击白棋吧。这里这里黑棋已经活了，走到黑棋这里，这里已经活了。白棋压这个，压这个黑棋，退一个，跳一个，虎一个，退一个可以，虎一个是不是更结实一点？虎一个。现在白棋面临着被切断的危险啊，打劫切断，这个劫黑棋是无忧劫。黑棋这小尖破坏白棋的棋形，如果连出去呢，我真的要切断它了，整体攻击白棋啊、哦，白棋连接了，白棋连接，这些黑棋已经活了，已经活棋了这里，再在这里走，吃掉这两个子，现在太小了。好，应该脱线，试试硬手。黑棋在上一代感觉不应该再走棋了，这些黑棋一活棋，再走切断什么也没什么意思了。就是说，切断的目的就是吃掉这两个子了。目前来看，吃掉这两个子还是非常小的。白棋连回这两个子也没有什么意思，对黑棋已经没有威胁了。接住，这是要接，一定要接住的。然后黑棋应该对下面这些白棋冲击一下。怎么冲？压长，往上长一颗吧。既加强自己的实控，对这里的又威胁一下。如果白棋从这里跑的话，黑棋继续进攻啊，这两个子可能自然就死掉了。黑棋就要求吃掉这两个子，不需要再花自己的手术了，让它自然死。搬白棋搬住，连搬也没什么，连搬再连搬，我还是落后手。这个地方已经没什么，就是现在好抢大场就可以了。大场这里有大场，虎在这儿，飞在上面。白棋逼入这个拆二还是大的，拍一个二吧。双方的形势要点，白棋走呢，白棋的实控很大，黑棋走呢，清消黑棋，加强一下这个脚步。黑棋走在这边也是一盘棋，白棋现在肯救回这两个子来吗？白棋逼住这个拆二，对这个拆二的攻击啊，是这个逼住。黑棋怎么走？现在啊，黑棋在这里啊，已经占了便宜，已经得分了。现在黑棋感觉是在领先，是把控牢牢的守住。跳下去。现在黑棋全盘挺厚，再把实控再牢牢的抓在手里，这盘棋，黑棋看到希望了。白棋也跳。打入，打入刺，感觉走的什么情绪好？现在这些白棋还没有活啊，黑棋现在好像在这里动动手，远远的瞄着这些白棋啊，这个想法我觉得可以，瞄着这个空，黑棋这地方还能以后还有拖的手段。所以说这个空并不大，你如果白棋守一个就守一个吧。黑棋这里走出棋来以后啊，可能要对这里啊，进攻一下。真的围空了。压一个，声东击西。看着是在左边动手，实际上，我的想法还是对这些棋骚扰一下，最起码能抢占一些官子的便宜。
现在白金时空是这里和这两块时空，并且是这里的时空，将近是三块时空。哦，贴住，白金退回来挺后，搬，退回来是后手，退回来是后手这里，搬一个，搬一个，然后不动了在这里，搬一个吧，搬一个肯定是先手。如果能黑棋在这一带动手的话，提前这个地方的空大约有十多目的样子。通过攻击白棋获得的这十多目是，这是不成比例的啊。我得十多目，你顶多在里面做两只眼。嗯，好，挡住。嗯，搬一下，把下面的时空全部都让给白棋了。嗯，黑棋把棋走在外面。嗯，这可能就是围棋常人围棋的当中的要求，就是说把棋尽量的走在外面。好，断一颗吃住，再打吃一颗一颗。这里的白棋的棋形好像在追究一下他的责任吧，追究一下。毕竟在这里走棋，黑棋不会太亏的。接住，白棋打吃。黑棋打吃，然后再接住，把这个子给切断了。嗯，感觉黑棋还是比较满意的啊，就是说把白棋全部都压在三线了，把这两个子还碰伤了。哦哦哟，反击了，那当然要吃掉了。啊，哟，打劫，我先看看劫财啊。劫财，从这里有劫财，这里现在劫财黑棋好像还不错。现在面临着是爬回去吃一下，打吃，继续贯彻自己的思想，把白棋这里走后，瞄着这要求这里的进攻，要求这里的进攻，这里要成空。当然爬回去也不小，都是一盘棋。嗯，打吃提掉找劫财。嗯，这种劫财，这是劫财，劫财，然后挖，同时破坏黑棋的棋形眼位，作为劫财吧。好像这里黑棋的劫财很多啊，攻击这些白棋的眼位来获得劫财，这个地方黑棋要打赢的，上面还有很多劫财。哦，我在这儿，白棋要吃掉，接住长，接住长，再爬一个吧，爬一个打吃接住，再一虎把这个角要过来啊，爬一个。嗯，感觉这个打劫黑棋要赢的。如果这个打劫黑棋赢了的话，白棋就落后很多了。感觉白棋在这里开这个劫，有点勉强。这本身就是白棋的空灵。冲。冲什么意思？挡住冲。冲完了。两打。断我冲。冲。挡住，从这两个子，先这样，你吃我这两个子，我吃这个，还是黑棋便宜啊啊！先把这个子踢回来，肯吃我这两个子吗？白棋和这里交换，将来这里还有这个打吃，接着还有虎柱，脚上还有些问题，白棋怎么处理啊？这里？哦，白棋接住了，白棋接住，那我黑棋再把这两个子接回来。左边本来就是白棋的空，这几个黑棋啊，死掉也无所谓。现在的焦点是双方
纠缠在这里。现在是黑棋处在一个进攻的状态当中，现在是还没有眼位，一只眼虎住，虎在这儿把棋行走好，然后开始进攻。现在白棋往外走的话，成眼的可能性不是很大。现在开始搜根了，现在黑棋起了杀心了，有点儿想杀掉这些白棋了。当然还是要通过这个打劫的来哦，搬下去切断怎么样？不怕我切断吗？先吃一个，吃一下，把眼位看得清楚一点，然后白棋回去。这我先看看眼，这里没有眼，将来黑棋一挤的话是先手，这里没有眼位，现在黑棋还看不出有眼的地方来，一只眼都没有。好，接住，就是把回家，还有一个，现在白棋腾不出手来吃我这几个黑棋了，他现在要忙着做活。现在黑棋在下面已经占了不少的便宜，把下面的空走后了，这个角呢白棋也损失了。爬一个，白棋顶一个，黑棋挡住，搬我就连搬，连搬还是甚至打吃都可以啊，他不敢连搬的，跳了一个，开始白眼了，白眼，好吧。现在这一走的一整形的话，好像杀白棋不太容易了。但是黑棋下面已经实控化了，获得这个形。我作为对局者来说哈，我还是比较倾向我自己，我觉得黑棋挺满意。我不知道大家现在怎么样，我觉得我自己现在挺满意的。我下棋有一个毛病，老是感觉自己的形势好，有时候往往形势判断错了。这个子是不肯接的，接住它有用吗？虎一个再吃，这里已经占便宜了，这几个子已经接住这个吧，还是挺大的。黑棋在这里占了便宜，白棋在这里已经成活了，这几个子的价值就小了，我的感觉是小了，所以说我不愿意再走，从这几个子再走没什么意思了。再说白棋在这一带也成不了空，走在这里，想吃我这几个黑棋，这几个黑棋被吃还是挺大，现在我还是想攻击这个，过来攻击这些白棋。刚才加上这个子的目的也是为了想攻击一下这些白棋。这个白棋这个子感觉是不是我感觉不太好，让黑棋在这里接住这个子，这些子被进攻了，再跳一个。再跳了一个，长压虎要包围这些黑棋，小尖出去，这个子要出头，这里有回家，这里有出头。现在这些白棋的眼位还是不是非常完整，现在白棋好像被缠绕了。顺势我再把脚上加强一下就可以。好，本来脚上还有碰啊一些手段，现在基本上都没有了。黑棋这个左上角啊也实地化了，包括下面都没有花一手棋去补，都是在进攻的状态中顺便把脚上都补好了，都可以算实地了。白棋退一颗，黑棋再压，再飞压压住，继续把脚上走得更厚实一些，都是套着木走的，在这里走了，就是说经过这些变化呀，我感觉白棋失控已经落后不少了，
因为白起没走到东西，就说最后走出一串这些逃兵来，孤起来。作为黑起的收获呢，是这边收获了，还有是这些白起好像也没占到什么空。黑起来讲的话，就是说把自己的连接走一下就行，都连在一起，全盘都连在一起，这盘棋就有希望，把棋走后就可以了。目数现在黑棋领先，现在就是说下棋的时候不要逼紧，逼得太紧了。如果再从这一带攻击，可能要出不清晰。长一个的目的是切断，切断怕吗？断，冲，挡，断，吃这下面，还是补在下面小尖吧？小尖一个，小尖一个，瞄着这个断点。现在就是说黑棋感觉这些子稍微有点薄哦，稍微有点薄病，你注意一下就可以了。但是毕竟这两个子的实力，想吃我这些黑棋的话，还是不够的。不补了，直接跳了，直接和我对战了。这些子先看看上面这些子，刺一下，保证安全，刺一下。挡住。切断，冲挡，切断，冲断，吃掉两个子，吃掉两个子，全盘的黑棋厚了。这里还有断点，这子还有飞下去，还有切断。现在白棋好像落后，不少啊。这盘棋白棋落后的原因呢，是第一，在这里好像落后一些，在这里这个打劫开得很勉强，打劫呢没走出东西来，因为这些白棋还不安定，黑棋可以通过攻击这些白棋有很多的劫材。开始感觉可能对方感觉时空不对了，所以说下法有点过分。老老实实的吧，颠一个。压一个也行，如果我的时空不够，我就压一个。现在时空够了，我就立下。小尖出去，小尖出去和上面联络，就是这点空啊，送给你了，送给你。但是如果获得一个先手的话，黑棋好像也不亏。虎柱，虎柱，白棋扳住挡，把这个给救回来吧。这个地方。黑棋要获得一个先手，抢占在这一带，再继续攻击这些白棋。白棋刺一个，黑棋接，全盘黑棋很厚，没有毛病了，可以，这些黑棋可以放，这两个子意思，黑棋可以放心了，下面可以黑棋可以放心大胆的攻击这些白棋了。现在这些白棋还没看到，真正的两只眼啊，现在差不多要活棋了。接住，打吃，接住给他吗？也不行。现在形势判断，现在我大概判领先多少？黑棋肯定是领先了。这里想跨断，跨断我吗？跨断，跨断。接住断这里，有点问题。先收个单关，先收个关子，不是单关，先收个关子。看白棋怎么应啊？这有回架啊，这有往里面跳，跳进去这些白棋还是稍微有点问题啊。就是说再压缩一下白棋的这个子是先手，同时有回家，有缩小啊。白棋冲出，对方认输了。好，这盘棋对方认输了啊，感觉就是说发生两个战斗，这盘棋一个是在这里的战斗，一个是在这个打劫的战斗，黑棋都没有走好，到最后呢，让黑棋全盘走得非常厚实，黑棋白棋呢一直是在，特别是这个右下角，白棋已经一直是，
不明不白的一直在受到这个黑旗的这种压迫啊，所以黑旗这个打劫，嗯，获得了胜利，在这里获得目数不少。嗯，这盘棋开局还是挺普通的，就是经过两个战斗啊，两个战斗黑棋都亏了，那么黑棋的目数就不够了。好，这盘棋就分享在这里，嗯，大家看了以后呢，我下的不好的地方呢，请在评论区里啊，评论一下，我们互相进步啊，请多指教。好，谢谢大家。